如果姑姑掉进了水里，你想要吃海苔还是水果？我要救姑姑。姑姑跟妈妈掉进水里，你要救谁？救我？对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常常我在照顾我，所以我要救你。太感人了吧！那再问一次，爸爸跟姑姑掉进水里，你要救谁？姑姑。为什么？因为姑姑很常过啃我就喜欢。今天阿嬷跟姑姑掉进水里，你要救谁？你。为什么？因为你过一直在啃我。那阿公呢？阿公跟姑姑掉进水里，救姑姑。救姑姑，为什么？因为也一样。也一样啊。全家你最爱我是不是？是。